出示一下证件。没看见这是谁的车吗？就连我们军统唐主任的车都不认识了是吗？不想要命了？小子有眼无珠，放行放行。 现在罗伯特走了，如果螳臂突然杀回来，我们该怎么办？这里是散兵基地，又不是军统安全屋。他要是敢回来，我第一个毙的就是他。不行，现在的蔡志成还在他们手里，不能这样做。实在不行，咱们现在就把蔡志成给抢回来。怎么抢？哎，我有一个办法。什么办法？如果。 让志成生命垂危的话，你这话什么意思？如果志成现在生病了，我们就以治疗他为目的，咱们趁乱的时候再把他给抢过来呀。他现在在禁闭室，你怎么让他生病？用药物啊。什么药？滇茄叶子，这个药物是治胃病的。人服下以后啊，就会瞳孔放大，还会发烧。瞳孔放大，你再把蔡志成给害死。 放心，这种药物啊特别的奇特，用很少的剂量就会有效果的。我有胃病，经常吃这个。好，就这么做。我宿舍里就有，那我现在去了。去。这个张主任，这他妈是个老油子，他要不油。 能在这个位置上待这么长时间吗？能不能打仗，咱不说。要想做官儿，首先要学会和稀泥。那咱们现在还等竹子他们的消息？没时间了，咱们现在就走。是。孟司令，孟司令，快躲起来！是。你要干什么？ 下手怎么这么狠呢？司令，没办法了，咱们快走吧。走。别杀我，我什么都不知道。司令，舍不得杀你，留着还有用呢。走。哎，博士，什么？他们怎么来了？他们几个人啊？ 一男一女，有什么事情吗？螳臂？怎么又是螳臂啊？他们有新证据了？好吧，请他们进来。 这个是怎么又跟共产党挂上钩了？张主任，这两位是？哦，我是中共云南省委书记王明志。哦，我是中共滇西游击队的负责人竹子。请坐。干什么去？哦，志成都被打成这样了。 我喊大厨啊，给他弄了点鸡汤，让他补一下。想不到你们伞兵队的伙食还不错嘛！你要是饿了，我们那还有，你去吗？你们的饭我可不敢吃。我可以进去了吗？ 志灿，我喊人给你熬了点鸡汤，你喝两口吧。你看我现在的状况，能喝鸡汤吗？你不能喝，你也得喝两口吧。好，我喝。对嘛，我喊大厨亲自给你弄的。 来，再多喝两口。
自查啊。王书记，不是我张某人不能答应你的要求，而是党纪国法不允许我这样做呀。张主任，我只是想问问你，您所谓的党纪国法，哪一条哪一款，反对我们惩治汉奸、保护一支抗日救国的队伍？毕竟，贵党，贵党，张主任，我们两党的确有党派之别，但是，现在的国内形势是国共合作，一致抗日。我们两党的战士都穿着同样的中国军人的军装，难道你想让我们就这么眼睁睁地看着那些在前线和日本鬼子流血厮杀的战士们，在后方却遭到汉奸败类的算计吗？难道你想让我们看到战士胸中爱国的热血因为你我的不作为而一点点冷却吗？难道你想背负上破坏抗日民族统一战线的罪名吗？难道你想亲手制造一出让亲者痛仇者快的惨剧吗？王书记，话不能这么说。现在虽然是两党合作，但是两党的军队还是分别独立管辖的。难道你认为我去了延安就可以直接指挥贵党的八路军？张主任，我想刚才王书记说的话您并没有听明白。我们并没有要干涉伞兵的内部事务，只是想同您一道去把坑害伞兵战士的汉奸绳之以法。不管这个人是谁，只要他破坏抗日民族统一战线，投身日本法西斯的阵营，我们就必须要把他揪出来。哦，你们二位说的我都明白，可现在所谓的抗日大义是人人都知道，但是具体问题还要单独的研究，不能你们二位到我的办公室来去喊喊口号，去讲讲道理，就让我带着兵去抓人。张主任，我们这里有一份资料，是关于军统昆明站唐弼唐站长的。哦，你们有唐弼的资料？当然了，如果张主任对这份资料实在不感兴趣，也没关系，我们可以备上十几份，往《中央日报》《新华日报》《大公报》《申报》这些报社这么一寄，到时候张主任可以在报纸上了解了解这些情况，也省得我们再跑一趟了。王书记，这个事要冷静，要冷静啊！冷静，张主任，您说的冷静，如果是要抗日同胞甚至抗日战士付出生命，这就不叫冷静，叫冷血。王书记，您觉得这个事儿该怎么办？全城搜捕唐弼。张主任，王书记，我刚刚得到情报，唐弼一个小时前就出城了，十分钟前孟元超也出城。张主任，不能再等了，我们没有时间了。给我看看你们的资料。从你向主任通报美国人走了，到现在已经多久了？快一个小时了。那主任也该到了。蔡，蔡日成不行了。什么？
你看着木耳，谁也不让进。这怎么这么烧？而且他的瞳孔已经放大了，是不是鸡汤有问题？不应该呀，他们怎么会杀残障？他们不是拼死拼活的救他吗？不对，肯定不对。长官，现在不是说不对的时候，他要是死在这儿，我们怎么向唐主任交代啊？主任马上到了。 这个难题还是交给他吧。哎，你们药到底行不行啊？你干什么要踢我呀？当然行了，这个时候应该差不多发作了呀。到现在都没有动静。 不会也就能看着蔡成死吧？应该不会。怎么一点动静都没有啊？还是再不行，你赶紧过去看看去。不行，他现在去就是打草惊蛇，不能去。你稍安勿躁，过一会儿可能他们就来消息了。长官，都十分钟了，再这样下去，怎么办呀？好吧。 我去找他们，不能再等了，再等该出人命了。沉住气，这不应该啊！哎，唐斌副官来了。 你来干嘛呀？你们的鸡汤是不是有问题啊？有什么问题啊？蔡志成现在发着高烧。你说什么？他快不行了。啊！好，你等着。来，我在。哎，走。 走，你们要去哪儿？他现在病成这样，当然是把他送伞兵医院了。伞兵医院离这儿不过几步路，让医生过来不就行了？你没有看见他的瞳孔已经放大了吧？难不成你们想让他死吗？走。是，快帮忙。 你让我进去，老子都没进去，你去哪儿啊？不行，蔡志成不能离开我的视线。让开！蔡志成要是半点闪失，我给你脑袋打开花。医生，人怎么样？情况正常，不会有问题的。 那出去跟他们说，就说这里治不了，得赶快送往昆明。唐璧的那个副官一直跟着我们，没关系，让他跟着，半路把他打晕，扔了就是。啊，这可是什么？没时间可是，我们都知道军统的手段，我们现在唯一能做的就是把他藏起来，然后等唐璧败露。 千万不要让军统的人接近蔡志成，他们会把他弄死的。那我去调查啊。孟司令，有件事情我一直想不清楚。你说。
您为什么会把我给你的那份材料交给蔡世超？我还有别的选择吗？你想想，我那个副官转战南北跟了我八年，结果怎么样了？让唐璧给收买了。我现在还能相信什么呀？只有像蔡世超这样爱子如命的人，才会想尽办法把这份材料给我捅上去。只要能捅上去，军统的调查就不会冲着我和孟雪了。要是蔡世超当时真把资料交上去，结果会怎样？哼，唐璧一定会被法办，免不了一死。哼，军统那帮狗崽子，要比杀人，可比咱们正规军差远了。难道您当时没想过，这份材料最终会逼着唐璧将他这位义父送上死路吗？想过，可我也没有别的办法呀。走，快点！站住！你们想要干什么呀？蔡志成要立即送往昆明抢救，你们军统下的黑手，回头找你们算账。唐主任交代。唐璧算个屁！给我滚开！滚开！唐主任，唐主任，你总算来了。发生什么事了？这么着急忙慌的？蔡志成发了高烧。什么？蔡志成发了高烧。唐璧，蔡志成要不行了。要死了，我看未必吧。可他的症状确实是……他之前吃过什么没有？喝了一碗鸡汤。真聪明啊，木颠茄。我想知道，这是你们谁想出来的办法呀？你干什么？洛云深，你的行为和表情在向我传达一个信息，那就是我猜对了。干什么？动不动就拔枪，平时怎么教你们？放下，洛云深，唐璧，他现在发着高烧呢。我想你们心里应该比我更清楚吧。这是服用过量颠茄的副作用。如果你们真的担心你们蔡队长的话，我想你们早就准备好了洗胃的工具。还不赶紧拿出来给他用上！混蛋！抬回去吧。诸位都已经看到了，蔡志成安然无恙。我想你们可以放心的离开这里了吧？老四啊，你的这帮战友可真是可爱的人，居然能想出这样的馊主意来。颠茄这种东西虽说可以控制，
可每个人的反应是不一样的，一不小心，也许你就永远都睁不开眼睛。贾有才，都是你出的馊主意。你责怪他干嘛？本来我们差一点就成功了，没想到这个时候螳臂竟然到了，太巧了。现在怎么办？现在只有一个办法，就是拦住他们，不让他们走。那我们有什么方法不让他们走啊？是强行把他们留住啊？对，强行把他们留住。无论如何，也不能让他们把蔡志诚带走。老四，鸡汤好喝吗？你现在是我手里的筹码，我一定不会把你轻易扔出去。不死你就死定了。省省心吧。不过你那些战友在折磨人方面倒是蛮有天赋的。之前我都没想过这么对你。唐斌，你混蛋！把他压起来。你不是忘了他长什么样子？他是谁？他是谁？主任，外科不对劲儿。怎么了？伞兵们把他围起来了。围起来了？围起来就对了。对了，张主任提议把蔡志诚关在伞兵基地，你觉得我为什么会同意？难道不是因为那个美国教官？是因为我做出的每项决定都不会冒险，而是有把握的。主任，出去看看吧。兄弟们，蔡志诚是我们的战友，他和我们一起炸过升河大桥，在大娄山他救过孟司令，和我们一起收复了衡阳，收复了宛宾。现在有人说他是通日的汉奸，你们答应吗？不答应。就这样的一个党国战斗英雄，却备受凌辱，惨遭刑讯，你们答应吗？不答应。我也不答应。贾有才，贾队长的口才可真好啊，怪不得大家都管你叫贾秀才。唐斌，要想带走蔡志诚，先问问第一伞兵队答不答应。罗云山，你能告诉我你们现在为什么叫第一伞兵队吗？因为我们是党国的第一支。错！我来告诉大家，你们为什么叫第一伞兵队，是因为你们伞兵大队现在还有第二和第三伞兵队。唐斌，
疯了吗？你想让伞兵们互相残杀吗？不是我要让他们互相残杀，而是你们要武装哗变。蔡志成叛国通日，证据确凿。难道你们几个都是他的同党吗？汤斌，你凭什么调动第二和第三伞兵队？诸位，这是你们伞兵司令孟元超亲自签署的军令，允许我在这里缉捕汉奸的时候可以便宜行事。孟雪，我请你看清楚了，难道你要违抗孟司令的军令吗？骆云深，难道你要带着第一伞兵队所有的弟兄们去送死吗？我们就算死，也不会死在这儿。既然司令来了，他就请您下命令吧。下命令？下什么命令啊？我想你应该有话跟大家说吧。同志，全完了。我不知道你说这话是什么意思。唐弼，唐主任，我现在传达军统局郑老板口令。唐弼，倒卖药品，裹挟国军高级将领，出卖情报，通日叛国，现解去其军统所有职务，昨日押回重庆接受调查。你是什么人？凭什么干涉我们军统的事务？我是原参谋本部特务处行动处下属第一行动队队长夏文昭，受郑老板直接领导，你说我有没有资格？资格？一个不在军统编制内的人来宣判我的罪名，这不是很可笑吗？司令，我看您什么都是豁出去了，您就不怕我当着这么多人把您的事儿都说出来？你现在在我面前就是个死人，死人的罪是最严的。死人？我看未必吧。把你的枪都给我放下。司令，我记得我一直问你，您最倚重的第一伞兵队到底是谁的？是您的还是党国的呢？怎么，我说的话失耳旁风？把枪放下！到现在您都一直没回答过我，因为您都不知道他是谁。康凯到，张国胜到，把你们的人都给我撤了。司令，虽然你是我们的最高长官，但是我们都是委座亲自派下来的，我们要为委座负责。之前第一伞兵遭受日本人伏击，他们的精锐部队全军覆没，经唐主任调查，那个蔡志成有重大嫌疑，您为什么一直在庇护他？怎么，你们想造反？据我观察，想造反的可不是康队长和张队长，想造反的那是第一伞兵队所有的预备队啊。第一伞兵队的兄弟们，我希望你们不要再被蒙蔽了。只要你们放下枪，我唐弼保证一切都既往不咎。兄弟们，你们不要相信唐弼啊，唐弼才是那个通日的汉奸。对，大家都要镇定，现在孟司令在这儿，大家都要听孟司令的话。好，
既然司令在这儿，那就请您下命令。我可不想看到血流成河。如果真的那样了，那看笑话的肯定是日本人。司令，您也不想我当着这么多人把您宝贝女儿的身份给抖出来吧？放下你的枪，主任，您怎么来了？他们是谁啊？那我问你，军统什么时候可以直接指挥军队？你拿着这张纸，就让我们国军将士互相厮杀，简直是荒唐！主任，部队里出现汉奸，难道我们军统就要袖手旁观吗？何况这张纸是孟司令亲手给我的，既然他授权我可以便宜用事，那我当然要替他分忧了。你胡说八道！我什么时候授权过你？那孟司令，你好好看看，这张军令上是不是您的亲笔签名？就算是您撕了扔了，也没有用。有些事儿您还是要好好想一想。主任，您都看到了，今天可不是我想要搞事。如果不是第一伞兵队蓄意哗变，怎么能考成这个局面呢？我唐璧可是一心为党国效忠，我想主任在这种大是大非的问题上，应该会和戴老板一致吧？戴老板。你今天做的事情，你们戴老板知道吗？如果您不相信我，您可以亲自给重庆打个电话，问问他老人家。主任，今天您来的正好，我还正在担心，如果双方真的打了起来，这局面怎么收场呢？幸好您来了，那我是不是可以带着我的犯人走了？想走吗？你是谁？我们主任在这儿，应该没有你说话的份儿吧？好好看看，你自己做的这些事儿。你们到底是谁？我们是共产党。共产党！大家都看到了吧？共产党，主任，您带着共产党来伞兵基地，您这是唱的哪一出啊？二位队长，你们可都是证人，到了重庆可别说我诬陷好人。怎么回事？共产党怎么了？大家都看到了吧？啊，共产党居然来插手蔡志诚的事儿，事实就在眼前，这难道还需要我来解释吗？我真的没想到蔡志诚的事儿会有这么多的料，不但通日，又通共。主任，司令，这件事儿难道你们还要管吗？没错，我们是共产党，但是我们根本不知道蔡志诚是谁。那你们来做什么？我们今天是为了在场所有被蒙蔽的伞兵弟兄们而来。我们今天是为了那些冤死在河口的伞兵战友们而来。我们今天是为了揭露同日叛国的大汉奸唐璧而来。我真的不知道什么时候国军的事务要由你们共产党来插手啊。现在是国共合作一致抗日，日本人和汉奸走狗们才是我们真正的敌人。如果今天有人站错了边，公然站在日本人一边，戕害我们抗日爱国的战士们，我们绝不答应。不错，我们过去两党是有党派之争，但是我们今天
不是来插手军队的事务，而是配合张主任到散兵队锄奸。锄奸？我看你们来真正的目的，是为了破坏国共合作吧？你们才是唯恐天下不乱的害群之马，这些都是你们杜撰的。主任，共产党的话能信吗？从民国16年开始，他们可一直是我们的敌人呢。 旁边，坑害同僚，出卖战友，卖国求荣。就算军统想保你也保不住吧。这他们都是编出来的。我这还有，康队长，张队长。 共产党的话不能相信，这些事儿都是他们编出来的。你要干什么，张主任？你这是勾结共产党，陷害党国忠良，逼着在昆明就可以瞒天过海。我告诉你，如果你现在收手的话，还来得及。你想好了，如果你这么做的话，在委座那儿几十年的信任就要付之东流了。我不想这样做呀。 可这是你逼着我这样做，你是军统的人，你的手伸得太长了，过界了。你们不但过了我们党国的界，还过了中国人的界。这件事情就算我不往上报，上边也不会饶了你。明天中午，军统会派人过来，把你直接押回昆明。张主任，您可是处处都为自己留后路啊。 可共产党的事儿可不是一句两句话可以说清楚的。我可出，唐斌，别废话了，投降吧。投降。 你们大家可别忘了，蔡志成可还在我的手上呢。我不在逃兵手里，我就在这里。志成，好。唐斌，我们俩的交情，今天应该了结了吧？你让我杀了你！哎，放开我！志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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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志
主任，现在怎么办啊？我也不知道。长官，我投降伪满证人。唐斌，你以为你打死了证人就能保住这条命？主任，我就是不喜欢有人背叛我。把唐斌给我押走。是。走。王司令，让部队散了吧。都给我解散。马书记，放了，放了，我给你放。过来一些。四，我算到了一切，就是没想到你们竟然会冒天下之大不韪，把共产党搬到这儿来。这招险棋走得可真是高啊！真是兄弟，连这审讯室都是你刚出去我就进。
令，我给你介绍一下，这位王书记是中共云南省委负责人。我这次能够顺利的赶到，多亏了王书记给我们提供的情报。谢谢王书记。正如我刚才所说的，一切都是以抗日大局着想。王书记，我有件事情想搞清楚，你们是什么时候发现唐璧有汉奸嫌疑的？又是谁让你来找到我呢？